我觉得自己像一只小小鸟，想要飞，是怎么样也飞不高。也许有一天，我就伤了自己，别人的目标，我飞翔的起点，才发现自己不够自豪。每次他的眼神认定的时候，我总是睡不着。还是不是只有我的明天没有变得更好？未来会怎样？会知道幸福的滋我是一只小鸟，想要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是一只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很宽，太高。